大家好，老铁们，今天看看我们家这是专业录底摆的啊，看看录出来是什么效果。指定是6平刷屏啊，不用扣啊。看咱家这底摆不用搁小汤舔，直接就录啊。大瓜是多宽？2个半的吗？2个半的啊。好，录完给老铁们看一下啊，看专业是不是专业啊？咱也看看平不平再说话啊。省得老铁们又说不是高手啊，咱都害怕说呀。看看平不平？好，高不高呢？你们说了算。看看面上来，面上。好，看这纹啊，这大叶尾的，大叶尾的啊，6平。